快来看青梅和妈妈一起捡菌吃菌的一天。好几天没捡菌子了，今天我和妈两个又来看看。这么大个儿嘛耶！嘿，这么大个儿，看又在长小耳嘞。这场雨下的耍把菌切了。这么大的这，一半了。哎，发现一朵大的。捡的抱不上了，这里好多，我要和妈来捡。妈，快来！慢点哦。有了，来嘛，我跟你说，上来嘛。我先把这个料的背着走啊。弄干净啊。弄干净。喂嘿，多大？哎，这个还挂嫩哈。看，耍把菌。这个，他们还是多么嫩。呐。我见的老雨的哈。人家妈还是把菌摘的干净再背上。就这一堆都搬了这么多，啊，这一堆不错不错，这个耍把菌，看，上面那么大一朵，长得好嫩哦，哇，这个耍把菌，耍把菌漂亮。哇，好漂亮啊！